最近天气变化莫测，马来西亚半岛西海岸、沙巴和沙拉越都发布了暴风雨警报。副首相阿莫扎西提醒大家，一定要做好防范措施，听从官方指示。他特别关注了吉打、玻璃市和槟城的水灾情况。据了解，吉打的灾民数量已经从昨晚的4425人增加到今早的6087人，1942户家庭被安置在7个县市的36个临时疏散中心。为了提高大家的防灾意识，政府计划在下个月推行国家防范觉醒月，到时候大家会学习一些防范水灾和暴风雨的知识，保护自己和家人安全。所以说，大家一定要时刻关注天气预报，做好防范措施，不要掉以轻心。这个视频对大家有帮助吗？记得点赞关注，开启小铃铛，还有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，一起聊聊如何更好地应对自然灾害。